飞行685公里来到上海。第一站豫园，宁波汤圆店灌汤包，好大一个汤包，里头没有肉，都是汤，汤头浓郁鲜美，汤圆也很赞。大湖春生煎包，这个生煎包真的太脆口了啦！这个是蟹粉口味。里头居然有汤汁，好好吃哦！小羊生煎绝对必吃，认真的师傅就是谁？汤汁这么多，外皮这么脆，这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而且是鲜美的汤，不是可怕的油哦。霸王茶姬鲜奶茶，佩服他们的自动化设备，每一杯都无差别的好喝。大家赶快来上海吃美食！